哎，你们干嘛呢？哎，咱这我们已经开始录了，你自然点就行啊。什么？不是，我还没起床，别录别录。哎哎，没关系，贾先生。我这不说就你哎，谁让你们大早上来拍的？拍之前不通知一下的吗？神水，我手机呢？你帮我助理打电话给朱总打电话。贾先生，个人通讯设备都已经上交给节目组了。咱们这是孤岛式培训，给您说过多少次了？来来来，时间不早了，贾先生，来，别闹，别闹，时间真不早了，贾先生，来。贾先生啊，今天抽中的培训项目就是潜水。贾先生，这位就是咱们的资深潜水教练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贾先生，咱们今天上午要完成80分钟的拍摄素材。多长时间？80分钟。你没问题吧？贾先生，你别紧张，咱们先热身一下。对对对对，来，自己来，自己来，自己来。怎么回事？这都几点了，怎么还没开始啊？哎，贾先生，您拉我，别碰我！哎哎哎哎！我阿莫呀，拉住我！我的代购清单，谢谢了。你不去欧洲吗？这次呢，跟老大确认过了，为了远航录制，你跟凯文去打前线，我呢在家当留守青年。哦，对了。这个包法国专卖店的比较便宜，这个在西班牙买，剩下的你就在任何一个机场的免税店就 OK 了。哦，超额的部分随大伙儿，钱我一会儿转给你啊，拜托了。我从来没去过欧洲，我之前都让别人帮我代购。期待吧，兴奋吧，这是我第一次做真人秀，从我考进传媒学院那天啊，我就盼着有这一天了。那你就好好享受24小时超工作负荷的豪华旅行。哎，扣笔拿来了吗？哦，哎，老大，这是不是有点过呀？你航班又迟到了吧？妈，行，同志们，那我就先去法兰西给你打前站了。走好，拜拜。拜。哎，论文写完了吗？快了，出发之前写完一稿，到了欧洲你就没时间写了。好，我去，有点事儿。去哪儿他？东海图胜到了，叫他进来。老大，你先去忙，从外边把门关上。好。完蛋，你把贾政怎么了？这只是一台机器拍的，另外还有两个机位。你知道为了给你们擦屁股，我给酒店赔了多少钱吗？纯女强，去你大爷！李总，体面点说话行吗？好，好，松开，松开。我已经找了心理医生帮他，但是以他现在这个状况，恐怕暂时没法工作了。他恐水这个事儿，你们经纪公司不应该瞒着我们。当然了，你也瞒不住我。故意的是吧？设计我们。我要的是荣思伦，你应该清楚的。我从来不讨价还价。